接下倾盆大雨，其实从昨天晚上就一直下，就是典型的梅雨季节。那一早出门上班就看到这么漂亮、这么可爱的雨中黄色的小花，这很可爱呀！好鲜艳哦！漂亮漂亮漂亮！我觉得它们在雨中盛开了，好像更愉快。基本上我觉得花儿应该都喜欢淋雨哦，很漂亮哈。